10月21日是邓伦27岁的生日，众多好友和粉丝都纷纷为他送上祝福。晚间，邓伦通过微博表示感谢，写道：谢谢所有人的惦记和祝福，全部都收到了，很温暖，感恩。27岁，祝我生日快乐，祝我开心。此微博曝光后，网友也借微博送上对寿星的生日祝福，生日快乐，愿平安喜乐。非凡娱乐实时报。